肺不好爱咳嗽，两个穴位拍一拍，肺主气司呼吸。肺不好的人，稍有风吹草动，立马咳个不停。尤其是秋冬之际，天气转凉，咳嗽、咳痰、气喘更是家常便饭。那门诊上，我除了给爱咳嗽的人辨证用药之外，我也会推荐服用虎乳汁。介绍你这款天然抗炎肺宝，主打100%纯虎乳汁，本身是马来西亚的国宝级菌类，对咳嗽、咳痰、气喘、呼吸道发炎这些问题非常有帮助。每天只需要早上吃2粒，不到7天就感觉身体正在排出痰变少了。坚持30天，咳嗽明显改善，晚上也不怎么咳嗽了，不用怕说咳嗽咳到睡不到觉。一个90天疗程下来，肺部开始修复，从根源调理，免疫力也增强了，不会喝冷水就咳，动不动就喘，也不会生病拖很久。重点是零类固醇，不嗜睡，不伤身体。长辈、素食者都可以安心吃，很多顾客吃了半年都会回来谢谢我。现在有做新人优惠，有兴趣了解的可以马上 PM 询问详情哦。